那就算有个好菜地了。你这个管家的所以说装的时候胶膜的话都是好好剔喂先生哎好好好好好今天我们重点还是在比较近的现在不是看这个这菜谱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啊产品产生的菜品非常大哟还有这么多厨房怎么样啊怎么样搞了一排都盛不下那你是不是得周末找个地方看看不地上咱这有五分钟啊啊那不比火箭开劳走路啊真是的开刀那该那要谁让你给我开刀就得开刀呀他妈给我整了一些毛病就比较主要是不老实做的
汽油。那反正都得断。都得断啊。都是这些地方断吗？都是断吗？这个不断，这个是危险。转向助力和汽油管都断开了。一个汽油管断开了。然后是空调的管子也断开了，但是空调呢之前也没有，已经bypass掉了。看走到前面，看看啊，这个 condenser 的管子已经没，就说明 condenser 已经被拆掉了。本来之前在这个水箱之前应该有个 condenser， 这也没了，到时候把空调的系统都拆了吧。那是不是就没了？还就剩电线了？还有个回油，两个管，回油管。好的，拜拜。哎，发动机下来了。这玩意儿不容易。不是拆的简单，关键装的时候妈的。那边装，一边装上去了。发动机够大了。这发动机比米亚萨大多了。这是个大家伙。这就是哈雷跟那个多多的级别。哎，保时捷空漏了，保时捷彻底啥也没了里面。这老鼠做了窝。哦哟。我靠，这老鼠太厉害了。这怎么掉进去的？一点点吧。这怎么能确定是原来的位置？我靠，你以为老鼠是你的？我不是死老鼠。这个东西要换了。这个东西要换，这个东西漏了。PCB 啊。哎，我们干得很快，你看见没有？没几个小时。被 break in 了，电脑给偷走了。什么车？那个 IQ 啊？对啊。他停哪了？在外面吃饭吗？在 Richmond。哎。他那电脑 Windows 吧？反正他做经济用吗？没多少钱，是资料贵点的。雷老师好。电脑得拿着。他现在有 combo， 他现在有 combo， 就是一个 spring roll 再加上一份面是9块9毛5。那我就吃一个 spring roll 吧。你看看啊，这是我们平时经常来吃饭的地方。越南河粉。可能聚焦。我就老样子。14。哎，你看什么？我也是14。你看吧 spring roll。
No, I mean, right on the black bar. Yeah. The combo. Yeah, combo. Yeah. You want a combo? Okay, yeah. Yeah. Combo. Combo. Yeah, we all gonna have All combo. combo.还有什么？这辣椒是么？ large 吧 Large large，能吧？小瓜。对，这个为什么拍有时候它模糊一下来？对，所以我就想退的，我它聚焦有问题。自动调焦。他他妈能退吗这玩意儿？这没调好，你看。但是丈母娘把我那个盒子都给扔了，我估计退不了。问说明书呢？啊？说明书呢？这没有说明书，现在这些东西都没有说明书了。没有说明书。在网上下载可能有。看它那个对焦怎么弄的。它是自动的，它没有手动对焦。咱每10秒钟糊一下嘛。啊，你过一会儿就糊一下。但是那个你要是这个就不动它的时候呢？但是我现在调了，他是说他能人脸自动对焦，好像就好一点。目前好像你看没糊还。啊。你看能也不糊。啊。还可以。人脸自动对焦。我觉得挺好的，没事还可以。来，你才2碗。他没拿过。哦，这combo就一个是吧？